这个便宜喽说这个编织包能搭配我一整个夏天，它背在身上就真的很好看，搭配这种小裙子就很有那种夏天那种氛围感。主要是它这个质感真的做得很好，给你看一下，它这种编织的有点像那种手工编织上去的，是这种比较有型的，不是那种软塌塌的。而且这个包型的话就真的很好看，它有点像那种饺子的一个形状，下面是这种比较宽松，很能装东西，上面的话又是这样子的一个形状。就你背在身上的话啊，它有一种那种慵懒感，就很随意很慵懒的感觉。这个容量我觉得也是够用的，平时可以装成化妆品呀，或者是充电宝、手机，包括雨伞还有水杯都可以放得下。侧面的话还有一个夹层，可以装成钥匙或者是卡之类的，就很方便。这里的话还有一个扣子，这种吸铁的，拿东西什么的就很方便。它就是一个很适合夏天背的一个包包，就这个大小，我觉得它是那种刚刚好的。小个子姐妹背的话也不会压个子，高个子姐妹背的话也不会觉得小。我今天出门背的这款包包被很多人都夸了，它真的能搭配你衣柜里所有的衣服、裤子、裙子啦，你都随便去搭。这个包包你看它的款式真的就特别的好看，像蝴蝶一样。姐妹新买这个包，我背上去之后，感觉自己一下子就飞到了海边，打工的牛马就背出了一种度假的感觉，很好看。这种编织的，很软的，一点不扎不拉手的那种。整体做工是那种比较硬挺的。我把所有东西全部都掏出来了，你们再看一下。它依然是这种非常有型的，同时它也超级的能装。看看我的里面放了一把这么大的雨伞，然后还有一些我们平时出门用的那些湿巾啊、卫生纸。它里面的内衬给你翻出来看一下，它是有这种内层，而且是这种非常有厚度的。你是度假背呀，或者说是你通勤上班背都很好看。关键是它这个价格，你们看起来多少钱？很划算。米白更加的温柔，卡其更加的稳重一点点。这个颜色是卡其色的，韩国东大门的一只包包。这个颜色是我的米咖色。当你是所有纠结颜色的，去买我的米咖色。真的，它又叫洞洞包，因为整个包上面有很多的小洞，对不对？非常的轻便，在炎热的夏季，你们去背这个包包可清爽了。一只包包的总重量是130克，韩里韩气那种感觉。你看一下，慵懒的、随性的、松弛的内衬，贴边的口袋，小吸扣都有啊。这个包有内衬，有口袋，有吸扣。包口是底部是36公分，高度是28公分 ，V 字包口加吸扣很方便。底部是36，高度是28，容量可以。包包是我的米白色，它会更加的一个温柔一点点，对不对？你看你个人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整个包包你看它的做工，你看它的细节，你看它的纹理。姐妹新买这个包，我背上去之后，感觉自己一下子就飞到了海边，打工的牛马就背出了一种度假的感觉，很好看。这种编织的，很软的，一点不扎不拉手的那种。整体做工是那种比较硬挺的。我把所有东西全部都掏出来了，你们再看一下。它依然是这种非常有型的，同时它也超级的能装。看看我的里面放了一把这么大的雨伞，然后还有一些我们平时出门用的那些湿巾啊、卫生纸。它里面的内衬给你翻出来看一下，它是有这种内层，而且是这种非常有厚度的。你是度假背呀，或者说是你通勤上班背都很好看。关键是它这个价格，你们看起来多少钱？很划算。米白更加的温柔，卡其更加的稳重一点点。这个颜色是卡其色的，韩国东大门的一只包包。这个颜色是我的米咖色。当你是所有纠结颜色的，去买我的米咖色。真的，它又叫洞洞包，因为整个包上面有很多的小洞，对不对？非常的轻便，在炎热的夏季，你们去背这个包包可清爽了。一只包包的总重量是130克，韩里韩气那种感觉。你看一下，慵懒的、随性的、松弛的内衬，贴边的口袋，小吸扣都有啊。这个包有内衬，有口袋，有吸扣。包口是底部是36公分，高度是28公分 ，V 字包口加吸扣很方便。底部是36，高度是28，容量可以。包包是我的米白色，它会更加的一个温柔一点点，对不对？你看你个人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整个包包你看它的做工，你看它的细节，你看它的纹理。就这个便宜喽说这个托特包背上身之后真的很好看耶，就有一种度假风的感觉，搭配一个这种小裙子，出门玩拍照什么的老出片了。它虽然价格便宜，但这个质感真的很好哎，它全部是做这种镂空编织的，摸着说很结实的这种，就有点像手工编上去的，没有那种廉价感。而且它这个容量我觉得也是足够用的，就你平时装点什么化妆品呀、手机啊、充电宝，包括这种雨伞，大一点的雨伞都可以放得下的，充电宝包括这些化妆品这些都可以，就容量其实还是蛮大的。包括这个侧面还有一个这种小夹层，可以装钥匙或者是银行卡之类的，就很方便。这里的话还有个扣子，你可以把它这样扣起来，就不用担心东西会掉出来。那个袋子做这种皮的，而且这种宽的，就你背东西比较多的情况下，它不会勒你的肩膀。夏天别的包包你可以没有，但是像这种草编包，它是真的很实用，你就不管是通勤或者出门玩、上班上学都可以背的一个包包。关键是还这个价格，就这个质感，就真的很值，就能搭配你一整个夏天。